锵锵三人行啊，刚才说这个文道最近干的都是大事儿，是吧？对，是一件事也不能说。惊动党中央的大事。这哎，文道这西装穿得好啊，穿的。这不是我穿得好，这是衣服做得好就行了嘛，对不对？你不就也是一天到晚买衣服的吗？是，但是徐老师对我穿西装是有评价的，是吗？是怎么说来着？就是说，你看你主持这些大型节目，你那西装好像借来的。那的确是借来的，那都不是他的。他每回做活动的服装都是人家服装师给的嘛。这个也不能怪这个服装师。哦、我发现呢，我跟你们这个身体情况都不一样。结构不同，对，我的这个身体这个肥瘦啊，像我的思想变化一样急骤，就是会快速的变化。有的人，你像那天广美还说呢，说哎呀，我20年前的衣服我都不会丢，我全放在我的衣帽间，他那衣帽间估计得有故宫那么大，就是说，哎，就是好，他说我还留恋我那个时候，我说是啊，我也可以留着，但是我20年前那小腰是什么样，现在不，你是因为戒了烟嘛，对吧？没错，戒烟，戒了烟嘛，胖20%，不是哪天呢，就是找人定做几套西装。你给钱，真的需要定做，也不是一定真的那么贵。你去北角，不是那么贵，找我们国产的服装业，对不对？这个其实定做的不错，对，因为其实定做的也好，或者是那种 made to measurement， 就是说有现成的，但是在依据你的特殊情况要求再改，它也会改得很细致。没错，没错。我跟你说，像我这种暴发户，就得玩这个。高级私人定制是吗？这不是高级，以前这很普通，是吗？常常人家说你自己觉得活得好不好的一个标准是你跟你的爸爸妈妈比，那我这么一比，我这辈子就活得太那个了。我父亲就有西装箱，都是定做的，都是定做的，专门有一个箱子叫西装箱，就专门放西装的。所以、啊、那时候定做是很普通的，很普通。但是你看，在现在的社会呢，真的就是标准化。我发现这个什么民主啊、消费啊、这个资本主义越发展越发展呢、啊。你看哈，古时候是说啊。所有的这个智慧包括一个人的个人劳动做出一个独一无二的东西、那是这个绝世精品哈、现在不是，现在可能是一个大公司跨国集团、它也是精心打造、但是它这个打造呢必须考虑成本和销售、反正最后也会出来一个貌似完美的东西、但是呢却是给人人都用的、就像是我记得原来那个美国那个艺术家叫安迪沃霍嘛、他讲过一句很著名的话嘛，他说我就喜欢美国，说我为什么喜欢美国，他说美国你像可口可乐，总统喝的可口可乐和的士司机喝的可口可乐完全一样，对吧？哎，我就说不会有定做的可口可乐，不会有定做可口可乐。哎，有没有定做的 iPhone 呢？没有，但是有改装嘛？有改装。香港那个什么先达商场不是很多人帮你改装吗？就你 iPhone， 对啊，你可以改装成你独一无二的 iPhone。说这个，但是 iPhone 没有定做 ，iPhone 的套确实真是五彩斗艳呐、啊。对对对，你别说，所以 iPhone 的套现在全世界，我估计几万种都有啊。你知道，我这儿我就对有些女性提出一个意见，要不然有的时候我也瞧不上女性的这个审美观，部分女性的审美观啊。怎么了？就是你们觉不觉得他那个 iPhone 啊，他们在背后贴的那个钢钉啊，不是也不叫什么钢钉，他们以为那叫钻石吧，就贴。也许人家是真钻石。对，不是，就贴一堆那个闪亮，我就跟他那个说啊。我说你在角落里贴几个点缀一下可以了，但是你发现很多女孩子贴的那个完全都是，你知道我呀，我不能看那个，我一看那个我就想起那个这个中风，不是中风啊，就那个风，就这皮肤上长的那个风疙瘩，过敏的时候、鸡毛疙瘩，我一看那个我就浑身起鸡皮疙瘩，你知道吗？因为你觉得人家原来那个设计是很极简的，很简约、很干净的，弄那么一堆疙里疙瘩的东西，我说你们这女人就是这么俗气吗？都、就是。当然不一定啊，个别少数少数，个别少数，但是咱们要说一下啊，本来今天呢，乔布斯说要发布这个，对，不是乔布斯都已经那个了，不在家歇着了。他们说现在知道为什么乔布斯辞职了，因为乔布斯说。这样的东西我拿不出手。原话说，老子才不介绍 iPhone 4S 这个傻叉东西呢。哎，这个 iPhone 4S， 徐老师这么赶时髦的，有见闻吗？我不知道，但大家都在等那个5嘛，没想到来个 4.5， 这真是没意思。最重要的是它外形没变。现在很多人换，比方功能其实都差不多。现在他们都是赶时髦。假如换个 iPhone 5，很多人想换5，也是因为希望它能够一眼就认得出来，然后很快就说：“哎呀，你看，保证这个很多靓女都把变成功。”你搞一个东西，质量提高，外形不变，这个很违反现在的市场规则。
所以这是乔布斯都不干。乔布斯，所以现在美国人民都美国人都呼唤乔布斯。对对，你看看这个照片，美国人民多么想念乔布斯啊！这是在华盛顿呢、啊，这是在华盛顿，美国人民游行啊，要这个乔布斯啊，JOBS 叫乔布斯啊。你看 ，No more money， 没有更多的钱，为了华尔街和战争。你看 ，People need jobs， 人民需要乔布斯，而且还是。马丁跟路德金的梦想、哦、没错，连他都想要 iPhone、你再看下面，你再看下面，然后按我们中国的这个过去的读法倒过来，从左边读过来就是 SB、哦、SBO 那 OJ 呢OJ 是什么意思、啊、OJ Simpson、哦、哎，你看他张开大嘴他要乔布斯，你看来看下一个，哎，这就是这最近是大事儿啊！对，他们说这是华盛顿的茉莉花革命啊！对，哎，是不是美帝国主义要玩完了？你看这个美国人民窝里反呐、啊，这个啊，这就是说这个钱呢、啊，就是说他们是在讽刺华尔街这些大亨们，对，是吧？然后你再看下边，再看下一个照片，你看说美国原来美国才是这样啊，1%的人占有了99%的。财富是美国最有钱的那1%的人是几乎不用怎么交税啊，那个概念上，因为这个情况就是在过去共和党主政美国时期啊，他们一直有个理论，那个理论就是说滴漏理论嘛，就是说我们让最有钱的人交税交少点，那能够鼓励他多赚钱，对不对？嗯，他多赚钱他得做生意啊，他得做投资啊，他做生意做投资就有益于大众，就制造就业机会吗？对不对？那就经济旺盛嘛，一向推行这一套，结果搞到现在呢，美国最有钱的那批人交税的确是那个税率起码是比较低的，所以巴菲特不就不干吗？没错，对不对？巴菲特就说，妈，我交钱这个税的税，我交税的这个税率比我秘书还低。对对对，他说这太不像话了。而且巴菲特是主动跟比尔盖茨提出来，巴菲特说我觉得应该对我们多征税。对，当然他都裸捐了，是吧？他都已经裸捐，但他还继续交嘛。嗯，所以美国我早就说，他过去十多年啊，有很严重的问题，就是这个国家过去很少见这么极端的往两边撕裂。嗯。就是一边是极右派的民粹，就是过去几年那个茶党嘛，嗯，新茶党，那玩枪的呢，对，玩枪的那帮，而且这帮茶叶党就是极右的意识形态上，就认为美国政府最好什么都不管，然后现在这一帮是左派，那左派就这帮人其实跟希腊那帮人的想法很像，就觉得凭什么受苦的都是老百姓，惹祸的都是那些金融家，然后政府拿钱去救他们，他们继续分花红，他们继续赚大钱，然后我们也没工作。哎，你说这个聊的没道理吗？也有理，我觉得很有道理啊，所以我还挺赞赏这帮人。那他们的发起者那个是一个杂志 Ambassador， 是个加拿大的，说是，对对对，是个反资本主义杂志嘛，我常常订那个杂志看，很有趣，那个杂志一点广告都没有、哎、还有拍纪录片那个导演那个 Demi Moore 就是也去那个，不是 Demi Moore， 不是啊、Michael Moore、Michael Moore 就那个胖子 Demi Moore 是美女，过气美女也去声援，也去声援。然后这里面呢，我觉得最有意思呢是这帮人啊，一开始说发起占领华尔街运动，主流媒体不大管，是他们自己人越来越多，他们自己发行报纸了，发行一个报纸，开始就是70多个人是吧？对，70多个人，然后现在的有几百个人是吧？不止了，现在过千了、嗯、他主要转捩点是大概是前两天吧，前三天的时候纽约警察挺暴力的，哦，在一个大桥上，对 对布鲁克林桥，布鲁克林大桥，去拘捕他们谈恋爱的情侣，对，在那儿待着、嗯、然后把他们拘捕、嗯、结果惹起很多人愤怒，来的人更多，而且现在蔓延美国各大城市，比如说要占领波士顿，占领费城，然后他们出了自己一份日报叫做华尔街占领区日报、哦、就是对抗华尔街日报，然后把一个十几岁的女孩子抓起来啊，对，然后人家就播出来，但政客的一套就把这个事情立刻转到中国，为什么你没看吗？参议院这两天在弄一个提案，对啊啊，就是说是人民币是操控，嗯，他说如他不是讲中国，他要通过一个法案，这个法案说如果说我们能证实这个国家的货币是被操控的，嗯，我们可以，美国的法律可以对这个国家的产品增加非常大的惩罚性的关税，嗯，那意思就是如果说他假定说
谁都知道他是在指中国。那么他的目的就是他的想法好像很妙，那个政客他就这样的话，他就把民众不是要 jobs 吗？要就是失业率太高吗？没错。那么他就把这个危机，他认为这个危机都是中国造成的，所以用这么一个方法来推，这个是很他现在很有可能通过。哎，不是他通不过，他通不过，我了解，我也不了解。不是，他得通过众议院。他现在是参议院进行了一个程序性的什么投票，众议院呢好像还是另一个党把持的，另一个党呢不会让他通过。现在都是共和党，没错。现在咱们跟老美也有点关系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这么有把握，那关系还通不过，放心吧。这个就说美国好像就是逼着这个人民币要升值哈。我那天碰见一个银行的也告诉我，就说多花港币，留着人民币，因为好像人民币越来越值钱嘛。可是我对这个啊真是个白痴，我就不懂。哎，就是说人民币是更值钱了吗？我怎么觉得人民币越来越毛了呢？你知道啊，最近我这个微服私访了一圈啊，我得到一个概念。这个我从一个河南农民啊，一直到一位经济学家，到一个装修的师傅，我从这几个层面上都了解到一件事情。就我大胆说一句，我因为我完全不懂啊，完全不懂，是不是说，三年时间内人民币贬值了一倍？为什么我这么一个不懂的我在说这个话呢？首先是我在一个论坛上，我听一个经济学者讲，说。他带着他个人观点哈，他说政府就印票子，然后就是说你们以为房价真的是涨了吗？你们以为真的是房价涨了吗？你这个我告诉你们，近两年还是近三年印的这个票子啊，等于建国以来50年印的这个票子的总量。所以呢，你看我在这儿做一社会了解，然后一个河南农民说他盖房子，他说过去比如说2万块钱他盖这个房子，他说现在要4万块钱，你看也是一倍。因为他说砖瓦木石，最近我还有一个装修师傅，我说我装修，我跟他谈，他就跟我定不下这个价钱来。他说你赶快定，我给你报这个预算，你赶快定。你要不定，我就没法跟你说是多少。我说为什么？他说这个材料市场啊，天天涨价，天天在变。他说你过半个月，我就不可能保证给你这个价。你只有定下来啊，我去先把原材料都买到手里，我才能告诉你。我的工钱是多少？你看我从这几个社会窗口，我得到的是一个，所以我现在感觉到是不是不是涨价，是毛了，越来越毛了。不，应该是这样，两种情况都存在。第一，我们通货膨胀的确是越来越厉害。这个通货膨胀很大程度上，就像你说的那个经济学家讲的，是因为政府印票子。那第二呢？但是比起整个世界规模，人民币。的确还是升值了，它还是升值。比起你对美金嘛，你对美金就看得很清楚嘛，对不对？我们是通货膨胀，但是你对美金就看着我们是一直在升值嘛。然后不止如此，而且你还要注意，就是但其实这个所谓升值是不是一个必然如此的趋势呢？它也许是个大趋势，但是小心中间起伏。比如说上礼拜前两个礼拜就很多人在做空人民币嘛。哦，对不对？哎，这事儿你怎么了解？因为这很全世界都晓得嘛，都在又回去买美金了嘛。有些人是索罗斯吗？不是索罗斯，那索罗斯支持那个占领华尔街运动。大概的都两者都对，就是因为我们曾经有一度回到几十年前，我们一个人生活是几十块。对。那么如果说世界上很多人，比如香港的人、台湾的人、美国的人，他们生活要几千块，那你想，假如我们用地理的概念，我们是在井的这个地方，人家在这个山在那个地方，那现在这一路呢，在不断的在往上，但是比起他们来，他们觉得你们还是偏低了，你们的东西被低估价了，所以你不出去跟外面相关，你就觉得不断在涨价，可是他这个人民币再升值的话。这个我们占港币的就很苦了，对不对？我们在香港，你再怎么加薪都加不上，跟不上人民币的钱呢。就我们的港币再，因为我们是跟着美金的嘛。对。这怎么会是这个港币会去跟了美金吗？但是要赶快转过来跟人民币算。不行啊。对，你想得美啊。但是问题是，你只要在香港生活消费，你不去大陆，
那是不是跟你没有什么关系？当然不行啊，为什么呢？因为香港有多少东西日常用品都是来自大陆啊。哦，对不对？他这儿连上了。没错，所以香港很多人现在很敏感，你就发现你去茶餐厅吃个什么饭，你发现那个午餐肉薄了。真的？对，这个火腿什么火腿五这鸡蛋饭不是很多人最爱吃那个吗？最平常的东西。哎，这火腿过去有三片，怎么现在剩两片了？但是美国人这个政客用这一招呢，其实解决不了美国的经济问题。美国的最大的问题已经很清楚，就刚才那个牌子 Jobs。很简单的问题就是说，他认为中国人的这个大量的进口，这个逆差哈，使得美国人没工作。就是说，他说的也有道理了。比方说，本来这个 iPhone 全部可以在美国做，那富士康不就没了吗？那不美国就几百万人有工作了吗？现在你看，他都在中国生产，他加州设计，钱也美国人赚，中国人就廉价劳动帮他生产，但是中国一下子解决了几十上百万的人。中国可能上百万的人在靠着这个 jobs 在生活，那他们的意思说，你只要把中国的这个劳动力合法的估价估得很高的话，那中国这个就没那么容易到他那边去了。听上去是这样，但其实不是。其实是什么呢？就是这些工作要是中国人不做的话，美国人也还是不做。因为什么？因为这个时候这个廉价产品呢，就会有巴西啦、墨西哥啦、印度啊什么地方进来了，就是最后还不是美国。因为什么？美国人他真的这点我倒是我完全不是站在左右的立场，我是站在个常识的立场上。你看美国人的工作，美国人大部分做的工作跟中国人有重复性，他跟德国跟日本就不一样。你看德国日本就不大炒我们的人民币，相对来说，因为他们做的是高端的事情。比如德国生产的汽车跟我们的生产，大家不竞争。你美国人你也做玩具，你也做这个基本的劳力。因为美国的整个经济啊，它要么最高端导弹，然后是垄断，Visa card 华尔街，就是那些，要么呢就是下面就是造烟造酒服务业，服务业，但它中间的制造业全部可以被几乎都可以被别的国家代替。不过是这样子啊，现在这最近一年多啊，又有一个新趋势了。就最近很多数据显示，欧洲尤其英国那些地方的制造业，很奇怪的。重新回去了，上升了。也有很多美国企业在考虑重新在美国开工厂。这是为什么呢？一个理由就真的是因为中国的这个劳动成本上升了。上升那本来上升，你就像你讲的，他可以去越南啊，去印度啊，去什么地方，但他发现去那些地方的那些地方基础建设不够好，管理训练各方面有问题，要花很大什么。还有一个更重要的问题，就是全球油价升得太厉害。你油价升得这么厉害，我在印度生产，我再运回来，你这么算一算，没错，我干脆花多点钱在美国造算了。美国人民，我跟你说，他也该从事点体力劳动。你看他跟那个示威者对峙的那个照片没有？我怎么觉得，我说那个警察一个个都这么胖，你追得上贼吗？美国警察一向都很胖。对，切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他这个关心的角度，你看他对面就是。闻到有美国的机密，不是美国机密，是印度机密。印度机密，你别老盯着这个我们中国什么这些工厂抢了美国人饭碗，过去一向这么讲。对，但现在我觉得对美国最大威胁其实不一定是中国，不一定是制造业，而是它整个服务业都在流失嘛。你看印度，我最近发现一个印度公司，我在香港接触到，太吓人了。就有这么一家公司，它提供秘书服务。什么样的秘书服务呢？各种各样的秘书。是真正的秘书服务，不是中国模式的秘书服务。小秘服务，这是印，这叫不是人家不是小秘服务，人家真正的秘书服务，大秘，大秘。他那个大秘包括很多种，比如说有一些是专门帮人策划各种的 event， 就那种活动啊什么。比如说我们在中国不是要常常搞活动吗？对，什么盛典，什么晚会，你要搞这种盛典，搞这种晚会，你要搞很多事儿的。比如说要找酒店。找场地，要布置花圈啊，摆个什么追悼会嘛，布置花圈也行啊，追悼会也行啊，摆个水果盘啊，请客人啊，安排接送啊，哇，一大堆这种烦的事儿，对不对？你要找一个专门公司干这个事儿。有，我发现有这么一家公司，他说帮你全部都搞定这些事儿，然后他而且有特别好的价格。然后你再看，这是个印度公司，但是在香港跟美国在做生意。
是什么概念？就是说有这么，就等于你在美国啊，纽约，你比如说我要搞个结婚派对，然后你就找这么一个秘书公司，他帮你由头到尾全部都搞定，几点来接，中间什么问题，随时电话联系。但是一直跟你联络那个秘书，帮你做这些事的人是个印度人，他其实在印度。那他怎么可能、啊、人在印度？对对、啊，他怎么可能知道纽约的这个什么地方酒店好，餐厅怎么好呢？那是因为他全部靠的是什么网上评鉴，对，然后跟着他会主动的向纽约地区的餐馆、酒店、礼车服务拉广告，说你加入我这个秘书服务公司的顾客名单呢，商户名单，你会得到多少好处？然后他两边都赚钱，两边又都给折扣。哎呦，所以你想想看，现在印度这个服务业啊，就中国人抢你制造业，印度人抢你服务业。所以这次这个，如果说人民币升得过快的话，其实美国并没有太多直接得益。得益的这次同样通过一个法案的是巴西。对，所以实际上呢，真的中国如果这个吃亏的话，美国没有太多得益，那巴西、印度这些国家会得益。那我们上次不是讲了外交政策，美国的那个他们说中国将来会怎么崛起吧？那你想美国，我们看得很开心，美国人看得当然害怕，所以他在某种策略上，他宁可让别的金砖国家得益，他也不让你中国太大得益，他背后还有一个战略的东西。好吧，那让印度崛起吧，允许。巴西也崛起。